我们车三个月没洗了，现在来到这个洗车厂立夫车业这里，来洗个车。可以停在外面，很多地方外面没得停哈，开不进去。嗯，现在已经在打了泡泡了，要泡一下，待会儿好洗哦。就像衣服一样，要泡一下然后才洗。这个太老实。嗯。待会儿洗完车，再顺便把水箱给加满。现在天气不冷了，能把那个水箱给加满了。用拖把来拖来洗，高压水箱再冲，刚才在车里面叫了，下来了。下次再冲。阿姨洗车很累哈、哦。哎，都是。又大这个车，又脏。Light struck from the lemon tree. What if I never seen hysterical light from your dream? A lemon yogurt. Remember I pulled at your shirt. I dropped the ashtray on the floor. I just wanted to be near you.搬了个凳子，然后爬上去。没有开空调。九点六十，主要是这个太大了，不好洗。洗的漂亮多了，之前弄得好脏好乱呢。洗完了，现在准备出发了，给了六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龙，欢迎订阅8090房车环游，一起去看这个世界。